前面给大家看完我抽领悟特装，那接着来我们来看一下这周的隐喻宝箱。但是感觉我的运气都拿去抽领悟 CTP 了哦。这次的隐喻宝箱开的东西不尽理想啊，就大概金币50万2次，然后剩下的都是一堆垃圾，5星的特装或是5星的侮辱，好差哦。真的，我感觉我的欧气真的被用完了，该死！大家好，今天来介绍红色守卫者。其实每个改版啊，一定会有一只最雷的角色，或是最雷的制服哦。而最雷的角色啊，10之8九都是近战角。所以这一次改版呢，最雷的角色就是咱们这一位红色守卫者啦。看外形就感觉累累的啦，那也不意外啦，毕竟是真的很像山寨美队嘛。好，那首先一样就是看到它的数值的部分哦。我的无视防御跟冷却是没有满啊，因为冷却的话我是给它用到 48.59%， 毕竟我穿上制服后冷却就满了，所以没有制服的红色守卫者我就没给它满了。再来，它是没有穿制服的话，它是超级反派。那身为一个免费角呢，又是近战反派哦。如果你以近战角的反派角色上来说啦，其实力量属性的反派角也不会很多。就比如说像龙眼人啊，或是米内瓦都是还不错的。那像杀人呢，他就已经算是有点过时啊。如果说是以同样70级的反派角色来讲啊，红色守卫者绝对比杀人强上很多很多，毕竟杀人也出了好一阵子了啦。那还有其他哪些反派呢？基本上有些是本身就很雷，就算身上70也不太有用。就比如说像屠杀好了，可他还算是月卡角了。那像金豹呢？金豹的话，也因为它已经有点过时了，所以感觉它外形好像有变得比较精细一点哦。因为我记得以前的金豹蛮丑的感觉金豹好像真的有重新被捏过各位有这样觉得吗？我记得以前金豹很丑现在看起来好像变得比较帅了啊，离题了。如果你今天真的很缺反派近战角的话，其实可以考虑红色守卫者啦。那接着我们看一下它的装备的部分哦，一样就是4星侮辱塞满。那英雄类型升到了阶级3，同位素是愤怒奥克的力量。那特装我只是给他装了无视违背的200%增伤特装，因为它的 S5 本身就有无视那个贯穿无敌的效果，所以我就没给他装破坏了。也不用装上机动了，装机动给他我是觉得有点浪费。那看一下他的技能的部分啊，他技能的部分的话。T2 被动是40%的几率可以无视对方的回避率啦，所以如果你考虑走 PVP 的话，它是可以拿来对付速度角色或是保证回避高的角色。那 S1、S2 跟 S3 是有免伤5秒啦，那其他的话就还蛮普通的。S4 的话是有减防，不过它这个减防是只有减上限是30%而已，算蛮低的哦。那 S5 就是有 75% 的几率无视对方回避率，跟有 75% 的几率可以贯穿屏障、盾牌免伤跟无敌，然后有锁攻 40% 跟锁防 40%。其实这支的话，如果你真的不走 PVE 啊，你可以考虑说让他走占领战的部分啊，就专门去对付那些，就像刚刚讲的，专门去对付高回避的角色。那接着看一下。他的技能预览，他的 S5 呢，就真的是有点仿美队的 T3 技啦，就是除了前面攻击之外啊，然后就是一直冲刺，但有个好处是，它前面几乎都是滞空的哦，它只有后面到在踢盾牌这边就是没有滞空，所以正常来讲啦，你可以就是冲完有没有再去接别招，直接断掉他后面的踢盾牌啦。
还有它的 S4的部分的话，也是前面是有滞空的，那后面踢盾牌的时候也就变得没有滞空了。然后它的 S2的部分呢，也是前面算是有滞空的。好，那 S1 呢就没有滞空了。S3也是前面是有滞空，它就是挥拳的时候是有滞空的。所以这支啊，我是真的建议你可以考虑让它走 PVP 就好了，就是走占领战啊。时间线呢就不用想了，在那个牛鬼蛇神冲刺的时代哦，真的不用想说他可以去打时间线，我们就让他在占领战上面当一支不错的角色吧。占领战了，接下来直接看到隐喻61层近战接力模式，我们来看一下红色守卫者打61层。应该是还可以啦，再加上说他的技能就是会有破防的效果，所以对方都是被他打得不要不要的，一直抖动个不停啊。看起来他应该是打中高楼层，比如说像60层、70层都还算是可以，但跟龙吟人比起来哦，龙吟人因为他还有加上火属性的效果，所以他自然而然的龙吟人可以打得比他还要高一点。那跟其他没有穿制服的反派近战英雄、反派近战角来比的话啦，红色守卫者的在隐喻的伤害啊，还算是可圈可点啊，我还是勉强可以接受他在隐喻的部分。那如果说在世界网的话，是还会蛮悲剧的哦。那等一下各位就看得到了哦。然后目前就是看我们的红色守卫者一直不停的把对方打得不要不要的，基本上就是完全没有还手的空间、还手的余力，就是狂打狂打。那时间大概还剩下1分半了，所以打70几层应该是勉强，有点勉强，可能打到70层就可以了。那再来我们是测试看看他打无心40层哦，40层应该已经算是蛮低的了啦。那小帮手的部分呢，我就是给他放女巫跟哨兵而已啊，因为哨兵他的减防上限是70%，那他一次是减30%，所以其实各位有时候可以测试一下，拿哨兵当那个减防小帮手看看啊。那放女巫啊，一样都是因为要控场的关系，那古鱼就是解控嘛，反猛的就是补血，那美队呢就只是因为要他的增伤能力这样子而已。但是打无心好像真的不太怎么痛耶，还蛮奇怪的哦。就算红色守卫者他 S4 有减防好了，但打无心还真的蛮抓痒的哦。可能一方面是因为他是反派的关系，少了可以让局长当他的队长，然后少了一个英雄增伤的缘故，所以他的那个工具人队友的部分只能放一只女武神，然后就是熊妹，因为熊妹是务工60%的队长，但打4层无心真的还蛮抓痒的诶，这个表现真的不甚理想哦。但是你以免费角来讲的话，因为免费角一般真的不用期望他表现得多好，表现他可以打得多痛。我们来看一下，比如说像去年的免费角剑仙好了，剑仙的表现其实以现今来说也算是普普通通，不甚理想啦。但剑仙它在隐喻的部分的话，如果两只比起来的话，又比咱们的红色守卫者还要差一点。毕竟剑仙已经出了半年以上了啦，那红色守卫者算是近期的一个新角色。那如果你以一开始战警的免费角、力量角来说的话，每个战警的免费力量角是那个很大只那一只战机啦，战机也很烂好不好？战机超容易死掉的。如果你说你去打隐喻乱斗啊，因为战机的制空不多，然后我记得他的没有免伤，好像只有盾牌而已，一个不小心就会死在你旁边。那红色守卫者跟他比起来又好了一点，毕竟红色守卫者的招式啊，前面都是有着些短暂的制空的，那后面的话就是才会没有制空。那因为它的外形呢，真的很像魔鬼筋肉人。如果是我这个年代的洗衣粉啊，应该知道我讲魔鬼筋肉人是谁。他的外形真的太像魔鬼筋肉人了，没有穿制服，我真的觉得不太行。
那伤害跟特效还有它的存活率呢，大概就是在中间的等级而已啦。所以以它的技能组来讲啊，我是觉得它真的还蛮适合打占领战的啦。毕竟它的 S5是有破防的效果，然后又有可以贯穿无敌，又有 buff 在。那么其他招式呢，也是有破防的能力，那又有一些短暂的滞空。所以我们不看以 AI 空来讲的话啦，毕竟它前面虽然是有短暂的滞空，所以你打占领战呢，它应该算是可以派得上用场的。反正免费角嘛，就加减用吧。我们也不用说刻意一定要去升它、花钱升它之类的吧，就是佛系练嘛。等到你时间到了，说不定你就把它6星了，对不对？那以上就是没有制服版本的红色守卫者的评价以及解析。谢谢各位收看，喜欢的影片记得订阅及点点小铃铛，还有按赞。我是西游剑华岛，我们下部影片见，拜拜。你干什么要拍照？爸爸，你干什么要拍照？拍你唱歌啊！你要不要再唱一次？